溜了。你妈是谁啊？到底？大家好，我现在已经在杭州了。我今天打算去带梯子和梯木回家。现在滴滴专车都有这种一个透明的保护膜，我觉得这个设计还是挺人性的，然后也会更大程度的保护了顾客的安全。Nice。我们现在已经到老徐家楼下附近了。没有钉，好尴尬。老徐在工作。我爸来送钱，我爸可能有服务，我跟你说。好开心，好开心。你不用装作喜欢妹妹的样子。怎么？我就是喜欢妹妹。她丑归丑，我也喜欢她呀，对不对？太极。太极，想不想我？太极。记得你妈不？你还记得你妈不？哦呦，真的好胖，真的好胖，真的胖。哎，记得你们，大哥，你妈是谁啊？到底？记得你了。你妈是哪位啊，小姐？你有印象吗？别人家的狗还是叫自己主人飞上去抱上去，多兴奋！你看骑着不理用我。爸妈好吃好喝供在那边，一天吃三餐正餐，该哪里要给他拌水果、拌坚果，营养补剂、叠牙棒、零食，一天出去玩四次，他已经接受了你已经不要的零食。那没有零食，太极过来，太极，太极过来，太极，太极，真的不要吗？我跟你讲。你什么意思呢？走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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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溜了溜了。海吉，还是能叫过来的是吧？叫过来就好。你要回家啊，你知道吗？我们要跟阿姨说再见嘞。没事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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会再见的，会再见的。再来玩了哈。拜拜。再来玩玩了哈。好，拜拜拜拜，走了啊，走了。你回家了。妈妈没有不要你啊。这不过年吗？对不对？妈妈，妈，你蹄子，你不要吓他，他有点忘记你了。听妈，听妈，妈妈来了呀。一点都不认识你，还是我管用。他要买好久，然后他发现买的不好走掉了，然后又回来买。你不能吃，我真的是要崩溃了。老徐骗人，说什么养得好，结果有屎掉屁股上都没有发现。妈，跟他说拜拜，走了走了。拜拜。今天我想试着第一次遛一遛提莫，好可爱。他虽然怕，但他是一路上非常的好奇。提莫，我们试一下走路好不好？走两步趴一下，走两步趴一下。然后是那种匍匐前行，来来来，这边，走了，走了，来来来，走了走了走了，又趴，走了走了，提莫，哎，不准钻进去，不准进去，进步进步了，走了，啊，好好好好好，哎呦喂，梯子已经不知道跑到哪去了，太极太极。小熊猫屁股刚撅得老高了，想下去了又怕，是不是？你现在在想啥呢？你到底怕不怕你啊？吃醋了，又吃醋了，我摸人家你不给摸，是不是？嗯，那我们的回合日记就到这结束吧，这样子吧，拜拜。赶紧跟大家说拜拜拜拜。哎呦，